标致车手机油，这是一台标致3.08，目前是1000公里熟色机油。就这一款车，我们就治理了好多了，烧酒的概率也不属于德系车。我操！这一款车光释放活塞环解决不了烧酒问题。大家先看一下它的气门油封，气门油封一旦产生老化，大量的机油会顺着气门油封流到咱们燃烧室内，这是第一个原因。第二个原因就是原厂的进气支管由于设计缺陷，大量的机油会通过废气管进入咱们的燃烧室内。第三个原因就是咱们的活塞环卡死。如果把3个原因全部处理了，这台车的烧机油问题也就解决了。